我可爱。谢谢。要to shot？ 哎，妈妈按开始了没 ？Live with S。我们今天来到的是 Clementi， 我们在 Clementi 的某一个，这应该是 Avenue 4之类的地方。然后我们今天要来这边发掘一下好吃的东西。其实在这边要吃好吃的东西，不一定要去 Food Center， 像这种住宅区里面也有深藏了很多好吃的东西。所以我们今天就要去看看有什么好吃的东西。Let's go！ 你也要是不是？是。Let's go！ Moja Singapura. Moja. How's money down here? How's money? Need to pay, Sally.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Okay. It costs one. 拿一个就好了，1 only. Thank you. Mama. 没有 egg 啦。我终于可以坐下来准备开始吃了，但是已经被他们吃的差不多了。每次带他们2个出来就是一大挑战，就是因为他们每次看到食物就会疯狂的要吃，所以我们的食物买来，他们就要马上立刻赶快弄给他们吃，然后我才能 set 到我的 camera。然后等我 set 到完 camera 的时候，他们就已经吃的差不多了。我们刚刚点的第一家是可爱鸡，它是卖炸鸡的，这家炸鸡。好，那你不要吃。这家炸鸡我从很久之前就有人一直推荐我去吃可爱鸡，今天终于吃到。我们来看看这个可爱鸡有多可爱。这个 chicken 有可爱吗？没有，没有。可爱鸡。有。这个可爱还是你可爱？可爱鸡。可爱鸡，对。你比较可爱呀。这个是可爱鸡，我们来看一下。我可爱。我可爱。可爱。这个炸鸡一口咬下去啊，除了非常香之外，它超级的 juicy 的，我一咬下去，那个肉汁就流出来了，非常的 juicy。Chicken is juicy。这
个 chicken 的保湿做得非常好，平常应该是有在保养这只鸡，它超级 juicy 的，是不是？是吗 ，Scarlett？这个炸鸡的鸡皮啊，它虽然不是属于那种非常酥脆，就是那种你咬下去就会咔吱咔吱的感觉，因为它的皮没有很厚，但是它咔吱咔吱，对，它非常的香。来，你要吃这个 chicken 吗？我要吃那个这个。然后我要谢谢大家观众提醒我，上次有观众提醒我要喂的时候不能直直的喂，要横着喂，这样比较安全。皮皮，有人只想要吃皮。事实上，我们今天为什么会来这里的一大原因就是in the camera shop。刚才有个小朋友来问我相机在哪里买的，太可爱了。OK，Anyway，事实上我们今天为什么会来这里吃，就是因为我在几天之前在 Instagram 上面看到一张照片，看起来太好吃了。它就是 salted egg 的 chicken rice， 所以我们今天才来这个地方吃，是咸蛋的鸡饭。事实上，几年前新加坡就开始突然好像就有一阵咸蛋的旋风，就是什么东西都要 salted egg， 咸蛋鱼皮啦，咸蛋虾饺，不过咸蛋虾饺好像没有，咸蛋鱼皮啦，咸蛋排骨啦，现在有咸蛋鸡肉啦，就是所有东西都要加咸蛋。就完全就还有咸蛋的面包啊，咸蛋的面包，对，什么东西都要做成 salted egg。然后刚好我本人还蛮喜欢吃 salted egg 的。我刚才点的这个饭呢，它里面除了有这个咸蛋鸡肉之外，还有这个 coleslaw， 可能这样会比较清爽一点，因为咸蛋其实是它口味比较重、比较油腻一点的东西，所以要配上这个 coleslaw 吃，会比较 balance out。好吃吗？很甜。有辣吗？其实这是有点小小的微辣的感觉。然后它这个鸡肉感觉是鸡腿肉因为它的肉非常的有弹性，感觉这只鸡是有在做运动的，肉非常有弹性。然后它这个鸡肉也相当的入味，除了外面咸蛋的味道之外，它里面的肉也非常有味道。然后接下来我们要吃，看看它这个配菜是这个 coleslaw。这个 coleslaw 啊，配这个咸蛋超对味的，因为这个咸蛋是有点咸咸辣辣的，然后这 coleslaw 就带点微微清爽的感觉，配起来吃刚刚好。然后我们今天来到这个地方啊，它这个整个 center 的这里的食物都是哈拉 certified。好，小声一点。然后它这边环境也非常的干净，这个桌子也很有质感，是木头的桌子。我不确定它已经重新装潢了多久，但是整个环境非常的干净，也很新，很舒服。而且非常浪漫，因为我们的头顶上都是非常多的小星星，有没有好多小星星在上面？在这里吃饭超浪漫的，我觉得这里晚上如果来，应该也是很浪漫，因为这上面铺满了灯。我们等一下在这边吃完之后，还要去它的隔壁，听说那边有很好吃的薄饼，因为我来这边还没有吃过新加坡的薄饼，所以我们等一下要去买来吃看看，希望它会有开。等一下见，拜拜。喂。我觉得在新加坡非常好的地方就是啊，住宅区的下面一定会有吃的，非常方便，且一定会有这个小朋友的会馆给小朋友玩，还会有那种 outdoor 的 gym 让大家健身用，所以我觉得这种设计真的是非常的人性化。谢谢。刚才在那个地方吃了可爱鸡跟咸蛋鸡饭，然后原本呢我是打算要去这里继续吃的，但是嘞我们中间经过了这个playground之后嘞，
现在有点卡住了，所以等一下可能要打包回家吃，因为现在开始慢慢有点晚了，然后他们两个还没有想要离开的意思。那就喝气，那就喝气，妈咪。各位，你先打包完。既然如此，我们现在做 ending 好了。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啦，大家记得，今天我的助手都跑光了，所以就先这样子啦。大家 see you next time， 拜拜。有拍到吗？有啊。没有吗？